好，上传 ZIP 档或者是资料夹。当我的档案很多的时候，虽然提供了一个很方便的上传档案的方式，可是你还是会发现说，如果我很多，我可不可以一次全部上传？可以，你全部选起来直接拉过来，这是接受的。好，这是一种做法。那换一种方式来说，有人喜欢说，如果可不可以像我们的档案总管的方式，让学生可以选呢？这也是做得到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把桌布做压缩，压缩成什么 ？ZIP 档，这是大家最熟悉的，就叫桌布建立。好，这个 ZIP 档建立完毕之后，我们可以直接在这里，请你选择上传里面，我们做什么动作？资料夹，我要上传的是整个资料夹，按下新增。好，我就把它叫桌布。你可以在这里新增档案，也可以建立资料夹。当然，你可以也可以这样，把整个 ZIP 档，刚才我们压缩的 ZIP 档上传上来。上传以后呢，我们可以进行把它解压缩，这是我们系统很方便、很人性的地方。好，这边看到 ZIP 档，你点这个档，你可以选择什么？解压缩，你看它就会有一个资料夹咯。好，它就有一个资料夹，这边就是我们的档案啦。所以在我们的这有阶层哦，你看这个 ZIP 档，如果这个档不要了，你可以选择删除。好，那这资料夹里面，就有档案，这就符合我们的需求啊。最后怎么样储存，我们返回课程来看，当学生呢进来，他点桌布，他就会看得到这么多个档案的资料夹，各种档案，他可以选他需要的档案。好，这就像档案总管的方式，很方便。好，如果你还要的话，也可以在这里选择编修。好，编修又回到这个画面。好，这个是我们方便老师，你可以整个资料夹上传，也可以用 ZIP 档来上传。方便老师放教材用。